Hello， 大家好，我是 CJ。今天要去的这个景点呢，位于匈牙利布达佩斯著名的安德拉什大街60号。这个景点叫做恐怖屋。必须承认呢，在没有了解匈牙利历史之前，乍一听到这个名字，很多人可能第一反应会认为这里的地方是不是类似于一个密室逃脱，或者早年间一些鬼屋的地方。但是这些地方的恐怖更多的是一种感官上的刺激，而匈牙利的这座恐怖屋里面的恐怖则是精神上的一种无法看到生存希望的恐怖。这个视频像往常一样包含了对这个恐怖屋的历史讲解、景点介绍、周围的相关配套设施，最后还有交通信息、餐厅、洗手间等相关信息。那么首先我们来看看这座建筑的外围设计。那么如果没有屋顶那个特殊的招牌设计，一般我们很难想象这个看起来与周围建筑并无太大差别的楼房背后隐藏着多少不为人知的故事与秘密。这座建筑最早是建于1882年，由当时匈牙利著名的设计师 Adolf Festi 设计的。他从1878年到1884年间，在这条安德拉什大街上设计并建造了许多的公寓楼房和宫殿。而这座楼房最开始也是作为办公室或者公寓出租的，曾经就包括1889年的国家纪念碑委员会。最后这座楼房由当时匈牙利犹太画家 Isaac Palmato 所拥有，而且当年 Isaac Palmato 规定，在他们一家之后，这座楼房的所有权将由佩斯的犹太人社区所拥有，并且要用于开办一座犹太人博物馆。但这座建筑什么时候开始变得恐怖了呢？恐怖其实指的是它历史上的两任主人，一个是臭名昭著的剑十字党。剑十字党正式成立于二战后的1944年10月，在1945年3月底被苏联红军所瓦解。而剑十字党的前身是在1935年由当时的匈牙利王国民族团结政府的总理 Ferenc Szardos 成立的国民意志党。而在1937年国民意志党被取缔后， Ferenc Szardos 便在这里临时租用了几个房间，后来在1939年重新改组，便命名为剑十字党。这个组织在意识形态上与德国纳粹法西斯主义十分相似。希特勒的纳粹党宣扬的是日耳曼人的种族纯洁性，而剑十字党则是宣扬的马扎尔人的种族纯洁性，所以他们对于犹太人的憎恨都有着共通之处。所以理所当然，在1940年开始， Ferenc Szardos 把这座大楼的所有权从被抓进集中营的犹太人手中抢了过来，并在当年把这座大楼命名为忠诚大楼。但在二战初期，剑十字党并没有实质掌权，而是由当年在一战中在亚得里亚海击溃意大利皇家海军，当时还是奥匈帝国的海军舰队司令官霍尔蒂·米克罗什掌握着军政实权。希特勒掌握政权之后，撕毁了凡尔赛条约，更让当时的匈牙利摄政王霍尔蒂认为跟着希特勒，终有一日可以废除和凡尔赛条约同时签订的特里亚农条约。而这个特里亚农条约在一战后把原本属于匈牙利王国的领土分裂成为了现在的斯洛伐克、斯洛文尼亚、克罗地亚和罗马尼亚。为了可以把这些分裂出去的几个国家重新纳入曾经的匈牙利王国的国土，霍尔蒂带领着匈牙利在二战刚开始便加入了轴心国阵营。而在二战末期，由于看到德国的节节败退，霍尔蒂看不到胜利的希望，所以继意大利后，匈牙利成为了第二个又要退出轴心国阵营的盟友。但是非常看重忠诚的希特勒便使用强迫手段迫使霍尔蒂下台，同时在1944年便扶持了由萨达什带领的剑十字党，成为当时领导匈牙利的一个傀儡政权。Ferenc Szardos 的剑十字党正式掌权之后，便开始疯狂地打压犹太人、罗姆人，并把他们送进集中营，把一些反对派分子在这座大楼里面进行了囚禁、折磨和杀害。短短5个月的时间内，剑十字党便残害了8万多犹太人。
而这座楼房另一个恐怖的主人就是二战后的匈牙利国家保安局。虽然苏联红军在1945年从纳粹手中解放了匈牙利，并在匈牙利建立了共产政权，匈牙利成为了一个社会主义国家，但对于许多的匈牙利人来说，其实只是换了一个人来统治匈牙利，而匈牙利人仍然还是没有真正意义上的解放。所以为了使匈牙利可以乖乖的听话，保证苏联在匈牙利的统治政权，由当时受苏联支持的斯大林主义者 Matyas Lakoci 来领导整个政府。而为了保证人们拥有统一的政治正确性， Matyas Lakoci 在匈牙利成立了匈牙利国家保安局。但在匈牙利人眼里，这个机构被普遍认为是与美国中央情报局、英国军情六处和以色列摩萨德并称为世界4大情报机构的克格勃在匈牙利的一个直属机构。因此这个机构在当时的匈牙利是凌驾于当地的政府之上，不受司法管辖的一个组织。在这个期间，有许多反对派人士被保安局秘密逮捕，他们的家人也根本不知道到哪里去寻找他们的亲人，基本是活不见人，死不见尸。一方面，匈牙利人非常想独立自主，但另一方面，匈牙利人又十分惧怕一手遮天的保安局，这也成为导致1956年匈牙利10月革命爆发的其中一个原因。所以在爆发革命的第2周，匈牙利市民冲入了保安局，并屠杀了里面的秘密警察。最后保安局在革命后便被解散。后来这座大楼也被其他公司租赁过，例如在1973年，一家从事化工器械设备进出口贸易的公司 Camel Complex 的总部就坐落在这里，一直到20世纪末期。 How do you measure such an astonishing moment in history? The East German government said tonight they were going to make more openings in the wall, at least a dozen more, put bulldozers right through the wall so that more people could cross to the west. 经过了动荡的90年代，时经变迁，这座楼房在2000年12月被中东欧历史与社会研究公共基金会购买下来，作为博物馆，向后人展示匈牙利历史上这2段血腥恐怖的历史。这也是恐怖屋名字的由来。这栋大楼与别的建筑不同之处在于它楼顶有一个凸出来的屋檐，这块用金属做成的屋檐上面刻着 Terror 恐怖的英文字母，而在它转角处有一个十字和一个五角星。这个设计的特别之处在于，当有太阳照射下来的时候，在房屋的墙面上会显示 Terror 这个字样。而另一个特点就是这座楼房的所有窗户都被封了起来，无法从外面看到里面。这种设计也是为了表达当时这座楼房里面那些原来不可告人的秘密。而在这座建筑外围有一圈的人头像，在转角处的位置用匈语写着 Hochschuh Foto， 翻译成英文就是 Heroes Wall 英雄墙。这一圈的头像是为了纪念在1958年在这座恐怖屋里面处决掉的参与了1956年10月革命的，被匈牙利认作为了匈牙利民主而牺牲的革命英雄，其中就包括著名的革命领导人纳吉伊姆雷。而在恐怖屋的入口处有一个用铁链做成的装饰品，还有在旁边的这块石板，这又是什么意思呢？所以不要走开，答案听我慢慢道来。这座房子的结构是一种中间带天井的设计，跟香港许多那种带天井的公屋设计非常类似，只是规模上要小许多。在天井的正中间放着一辆 T-54 苏联坦克。熟悉军事或者二战历史的观众肯定都知道，这是当年苏联的主战坦克，也是当年苏联及华约国家的装甲主力。而在1956年的10月革命中，当时的保安局也是动用了 T-54 来镇压革命人士。而在这辆坦克的后面可以看到整幅墙面画满了人像，这些都是在1956年10月革命中的遇难者。由于景点内部除了天井里的坦克，其他地方都不允许拍照或者录像，所以我这里将用图片的方式为大家介绍在这个景点里几个比较重要的地方。
整个参观路线会从最顶层一路往下走。首先我们看到这个房间叫做 Aero Corps Assembling Hall 建十字党大会堂。一进入这里，大家就可以看到在右手边挂着当年建十字党的制服和肩章。在这几套制服中，你还可以看到一件纳粹党的制服，这也间接表明了纳粹党和建十字党之间的紧密联系。而在房间正中间放着一张很大的会议桌，会议桌的另一头放着一个用白布蒙着头的假人。虽然是白布蒙头，但是你走近一看，可以清楚地看到一个人的脸，通过架设在天花板的投影仪投射到这个假人的头部上面。而这张脸正是当年纳粹扶持的傀儡政党建十字党的领导人 Ferenc Szados 的面部模样。而在墙上可以看到建十字党执政期间的各种照片和影视资料。接下来我们进入的这个房间叫做 Gulag Room， 而 Gulag 这个词其实是俄语 Gula 的音译词，这个词是劳动改造营管理总局俄语的首字母缩写。而这个房间最特别之处在于利用了二战期间的地图做成的地毯，再利用倒放的圆锥体标注了当时苏联设立的劳动改造营的位置。而在这些一个个倒立的圆锥体里面，陈列着都是当时被拘留者使用过的东西。二战后胜利的苏联红军会从被其占领的国家中把那些反动派人士抓捕后，作为战利品或者廉价劳动力强行将他们运送到苏联当奴隶。而当年有超过70万名来自匈牙利的战俘和平民被围捕并押送到西伯利亚的劳教所里。而在1991年苏联解体后，最后一名被苏联俘虏的匈牙利人安德拉什托马在苏联被囚禁50多年后，于2000年才回到匈牙利，最后于2004年去世。接下来我们进入的是一间叫做 Changing Room 的房间，一套是印有建十字党党徽的制服，另一套则是当年苏联的制服。这个房间利用换衣间 Changing Room 的标题，巧妙地表达了当时匈牙利从被建十字党控制的恐怖时期换成了被苏联控制的另一个恐怖时期。苏联占领后，数十万匈牙利人想要在这种恐怖中生存，就不得不换衣服，放弃以前的生活。而当年苏联控制的匈牙利后，对于那些表现出愿意合作的建十字党成员，苏联却表现出十分欢迎的态度。他们只要在这里换上另一套制服，就可以继续做着恐怖的事情。唯一不同的是，这些换了制服的建十字党成员不再坚持他们原来的那一套和纳粹一样宣扬种族纯洁性的理念。接下来这间房间的摆设，那些30岁以上的参观者肯定非常熟悉，老式的办公桌、沙发、收音机，一切都仿佛回到了90年代。但在这间被命名为苏联顾问 Soviet Advisor 的房间里，却和我们所经历的90年代完全不是一回事。顾名思义，二战后在匈牙利作为一名苏联顾问，必须参与当时匈牙利的一切政治、社会和经济行动，保证当时的统治阶级的思想意识得到彻底的贯彻和实施。在匈牙利的历史上，苏联顾问一直都在影响着整个社会的发展，而且并没有随着60年代保安局的解散而消失。最后一名苏联顾问一直到1990年才从匈牙利离开。接下来我们会来到一个摆满各种仪器的房间，这里向参观者展现了在面对苏联二战后对整个国家和当地人民意识形态的统治下，匈牙利还是在做着顽强的抵抗。所以这间房间也被命名为反抗军 Resistance。反抗军通过散发传单，组织武装反抗运动来对抗当时的苏联政体。但在面对着有着匈牙利克格勃特工局之称的匈牙利国安局，在1945年到1956年之间，还是大约有近500名反抗军成员被处决，数万人被监禁。来到第一层，最引人注目的就是摆放在展厅正中间的用黑纱罩住的一辆黑色的老爷车。这辆由前苏联高尔基汽车厂于1950年到1960年之间生产的 GAZ-12 Zim 轿车，当时被定位为高端的豪华轿车，却在二战后到1960年之间成为匈牙利人心中的梦魇。因为在当时，那些被定义为反动派的人士经常会在半夜被保安局的政治警察抓上这辆车并带走，从此便消失在这个世界上。
进入这个白刷刷的迷宫一样的房间，很难不注意到这些一块块用硅胶做成的墙体，每块硅胶砖上面都刻有1公斤 Schälte 的字样。Schälte 是匈牙利语猪油的意思，也就表示1公斤的猪油大概也就是这么大。而这个墙的颜色也是猪油凝固后的乳白色，所以这里被匈牙利人称为猪油墙。而这里向大家展示了在苏联统治时期，当时统治阶级强迫农民在固定的时期按照固定的价格向相关的机构上缴固定配额的农产品。虽然是固定的，但其实每年需要上缴的量都在增加，如果不按照规定向国家缴纳的农民就会被判刑。这么做的目的主要是苏联当时正在进行经济转型，所有资源都要用于重工业的发展上，所以当时的苏联就希望通过这样的方式迫使那些从事农业的人们离开家园到工厂里去工作，而那些被缴纳的大部分农产品都被运往了苏联。而对于匈牙利境内的粮食问题，当时苏联引入了战争年代的配给制度，每家每户都只能得到政府规定的份额。在这种配给制度下，农民也不允许对自己家的牲畜进行屠宰，保安局的政治警察会经常对那些未经允许私自屠宰自家牲畜的农民进行审判和处罚。而就在这样的大环境下，诞生了匈牙利最出名的美食之一，被称为 Langos 的匈牙利炸油饼。我将会在另外的视频中为大家介绍这款美食，敬请期待。在这间陈列摆设和图书馆一样的房间里面，其实保存了800多件当时的政治审判案件，而当时的司法机关也根本无法在当时的政治体制下仍然保持着司法公正。各种缺乏有力证据、凭空捏造的指控，甚至在这诉讼程序开始前就已经做出了判决。在这800多件的政治案件中，有超过1半数量的人被判了死刑，另外有超过30多万的农民被判了刑。在这个房间里，你还可以看到一个类似教堂布局的房间，这个房间里最醒目的就是放置在破碎地板上的十字架，而这里向大家展示的就是保安局对宗教人士的迫害和监禁。当时苏联把宗教称为人民的鸦片，所以在建立统治势力的同时，他们也开始疯狂地攻击教堂、修道院，逮捕宗教领袖和打压各种的宗教团体。通过我上面的介绍，相信大家对这栋楼的历史和当时的社会背景都有一定的了解。其实除了上面2层展厅，在这恐怖屋的地下室还有许多值得大家去看的地方，我就不在这里一一介绍了，就留给大家慢慢的去探索。回到门口的这2件特殊的装饰品，放在正门口的这扇铁链门和旁边的一块巨大的石板。铁链门的上方刻着1949到1989。听完我上面的介绍，大家应该都能想得到，这段时间正是苏联统治匈牙利的时间。所以这个于2009年矗立在此的铁链门，也代表着当时苏联用这个铁幕划分开东西方阵营，不仅把欧洲划分开，同时也把世界给划分开。而坐落在旁边的这块石板，大家应该能猜得到，这正是1989年倒塌的柏林墙其中的一块，也是由柏林霍恩施豪森纪念馆在2010年捐赠给恐怖屋博物馆的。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怎么参观恐怖屋。比较可惜的是，恐怖屋目前暂时不支持网上提前订票的方式，所以在旅游旺季经常会碰到在门口排队的现象。所以如果大家是在旺季来参观恐怖屋的话，那么得提前安排好自己的行程了。景点提供讲解器，但需要额外支付1700福林的费用。如果不想租用讲解器，博物馆内部基本上每个房间的入口处都会配有打印好的英文或者匈牙利语的讲解资料，但缺点是讲解的不够详细，而且只是让你了解所参观房间的时代背景，对房间内的陈设和展品并没有很详细的解释。而且在旺季的时候，因为参观人数多，有时候你可能会拿不到英文的讲解资料，而且另外讲解器也只提供以下几种语言的讲解。我们再来看看恐怖屋附近有哪些其他的景点呢？其中的一个景点是位于安德拉斯大街尽头的英雄广场和农业博物馆。如果大家还没有了解过它的历史，可以点击右上方的链接，这里面有详细的讲解。
另外一个则是在安德拉什大街的另一边，被誉为布达佩斯的香榭丽舍大街。这里有各式各样的奢侈品和琳琅满目的匈牙利特色产品，例如位于安德拉什大街21号的 Helland 陶瓷店，这是一家1826年创立于匈牙利的，专门为当时的哈布斯堡王朝和贵族供应各种瓷器器皿、豪华手绘和镀金瓷。而再往前走，就到了布达佩斯的市中心，包括了圣伊斯特万教堂、布达佩斯摩天轮。恐怖屋位于安德拉什大街60号，正好位于世界第2古老地铁布达佩斯黄铁1号线的正上方。大家坐到 Vörösmarty utca 这一站下车，出地铁后马上就可以看到恐怖屋了。正如我平时的视频中建议的一样，地铁永远都是第一推荐的出行方式。当然了，除了方便快捷的地铁，你还可以乘坐布达佩斯的4、6路轻轨线，在 Octagon 这一站下车，步行3分钟就到了。另外还有公共巴士，可以乘坐105或者178，也是到达 Vörösmarty utca 这一站下车。当然，如果你不确定你所在的位置到恐怖屋如何乘坐交通，可以先登录 food.bkk.hu， 输入你所在的位置和恐怖屋 Tele Hasa， 就可以查询到最新最快的实时公交信息。由于恐怖屋所在的位置仍然属于是市中心的位置，所以大家可以在距离恐怖屋3分钟的 Octagon 十字路口，在这里大家可以基本找到适合自己口味的餐厅、中餐厅、快餐店、西餐厅或者当地餐厅。OK， 今天就先带大家参观到这里。这集的视频制作难度较大，如果你喜欢的话，记得点赞、订阅、加分享。我们下期再见 ，Peace。